那个转子，我们那个转子是这么长的，它900。对，900刀，超过1米就不行，这个行程没有1米，没有1米的。那是我发了一个图片。他那个是怎么弄呢？也是这样吗？这样不行啊，肯定。这样嘛，一加一顶嘛，然后再摆嘛，这样就你做那个转子比这个还方便。比这还方便。可以的，对啊，对，转子比这个还方便。转子只要左右摆一点点就行了。所以有些它加工它是这样的样子吧？对，就是立着放。对，立着放。展台摇篮式的。它会有两个展台，就等于是。对，摇篮的你说的，就一个这样转的，然后还剩下一个这样转的。对。